暑气逼人，我跟2个合租室友决定买空调。念在他俩工资低，6000的预算我一个人就出了5000，两人前脚还对我感恩戴德，后脚就趁我出差不在，招呼都不打一声，各自买了一台空调装到自己房间，却只给我留了台小破电风扇。问就是你在大公司上班就一直吹空调，我们也是担心你得空调病，才特地给你准备了电风扇。况且你那么瘦，肯定也没那么怕热了。感受着小破电风扇呜呜吹出热风，我没多说，直接叫工人上门拆空调、退货、报警，给两人扫地出门一条龙。被迫顶着40+高温到处找房子的两人急了，求我看在他们年纪小挣的少的份上，原谅他们这一回。我早干嘛去了？程温馨提示：小说专业空调正文要来喽！下午3点，一天中最热的时候，为期半个月的出差终于结束。拖着行李箱走，哪怕有树荫，也跟蒸笼无异的小区。想起昨天微信群合租室友发来的消息，说空调已经安装到位，我真恨不能下一秒就躺床上大吹空调3小时。热死前1秒，终于进了单元龙门。等电梯期间，我往跟2个室友的微信群发了条消息：在家吗？给你们带了小礼物。两人都是工作性质的调休，之前基本上都会选择周一在家休息。今天刚好正是周一，微信群没有任何动静，我也没怎么在意。乘电梯上楼回家，电梯门打开，拉着行李箱出来，快走几步在家门口停下，按下密码打开了门，然后我就被一股混合了外卖残羹、尼古丁、酒精味的闷臭气偷袭了。好悬眉窒息，抬手在鼻子前挥了挥，勉强扫开些闷臭。我终于勇敢踏进眼前的房子，只是看着眼前满屋狼藉的客厅，我一时间竟有些怀疑，这他妈还是我住的地方吗？满桌不知道放了多久，已经开始堆叠的外卖盒，随处可见的烟灰、烟蒂，还有桌上地上横七竖八的啤酒瓶。要不是亲自按密码开的门，我都要误以为自己是进了哪家还没来得及打扫的酒吧。站得快连下脚地儿都没有客厅，有轻微洁癖的我，一股无名火直冲大脑，更别提没装空调的客厅，在这个时间段简直形同烤箱。没等我发作，穿着超短吊带睡裙的室友江玲玲从她那屋出来了，眉眼间是一闪而过的慌张。她没看我，径直走到桌边，开始收拾残骸。乔姐，你不是说明天晚上才能完事吗？怎么提前回来了？说着，她干巴巴笑了声。江玲玲和冯燕，我现阶段的合租室友，两人年方28，是高中毕业后从同一个村子出来打工的。我是1年前打算换房子，跟着中介来看房的时候，意外遇到这2个女孩。那时候初入社会的她们脸蛋都嫩生生的，要不是我们来得及时，差点被巧舌如簧的黑中介忽悠着多掏了2000块手续费。我到底比他们早进入社会10来年，眼见两人一脸老实巴交，对方说啥就信啥，眼看着就要扫码付钱了，一个没忍心，就随手帮了他们一把，戳穿了黑中介的话术。也是巧了，那会儿我正因为听说了好几例独居女性遭遇意外的案例，想找合租室友，而他们当时看上去又确实挺单纯，就主动提出了合租的建议，3个人一起住也能互相有个照应。房租你们如果暂时攒不出来，也可以我先垫付，之后等你们找到工作再慢慢还给我就好。那会儿的我比起钱更担心自己的个人安危。两人热泪盈眶，点头如捣蒜，拍着胸脯保证：谢谢姐姐，姐姐放心，我们2个很老实的，绝对不会给你添任何麻烦。对，姐姐，我们还能给你做饭，还能洗衣服打扫卫生，我们2个都很能干很勤快的。我嘴上应着，但其实根本没让他们动过手。家里卫生有早就联系好的家政，3天来搞一次，做饭洗衣服那就更不用了。而正是因为有家政，我也知道这次出差回来，才总算发现两人究竟能脏乱差都什么程度。江玲玲出现没2分钟，估计也听到外头动静的冯燕也出来了，像是乱之下套到身上，肩带还歪歪扭扭的睡裙。但跟独自一个人的江玲玲不同，从冯燕屋里出来的不只有她，还有个剃着寸头，浑身上下只穿了条大裤衩，顶着啤酒肚，跟在她身后满脸不耐烦的中年男人。这男的左手无名指上甚至还戴着没婚戒，真他妈眼前一黑又一黑的程度，怎么回事啊？男人脸上还残留着几分欲求不满，我就是个傻子也猜得出来这俩刚才在干嘛。对方顺着冯燕的视线朝我看来，眼神中带着点独属于中年油腻男的自以为高人一等。哎呦，你就是小燕经常提起的那个什么乔姐吧？她皮笑肉不笑的上下扫视着我，然后伸出手递过来。你好，我是小燕男朋友。听到男朋友这3个字的时候，冯燕居然还脸红了。我是真想问问她到底什么时候瞎的，没给在场任何一个人面前我理都不理伸过手来的男人，只跟冯燕和江玲玲对话，1个小时内把客厅收拾干净，以及尽快请这位想不到合适的词儿，我最终只好给出了统称。男士离开，或许是我眼神中的抵触过于明显，男人立刻火冒三丈。哎，你这女的有没有素质？老子跟你打招呼你是聋了没听见？哥，到底一个屋檐下住了1年，对我脾气还算了解的冯燕立马对男人连哄带劝：哥你别生气，我们这个姐姐平时也不爱跟外人打交道，这样你现在先回去，我晚点再来去找你，放心，我答应你的。冯燕说话声音越来越低，不过就算听不清，也不难猜到她会说些什么。实在又热又累到了极点，我也没想着盯着他俩干活。交代一句后，就拉着行李箱往自己的卧室走去。路过两人房间时，因为门开着，还能感受到丝丝缕缕的凉气儿。如果说在看到前述种种后，还有什么支撑着我们原地爆炸的话，那就是他们曾信誓旦旦告诉我，空调已经安排好了。安排好了屁！放眼望去，堪比蒸笼的卧室里，只有一台老式电风扇。丢下行李箱，我上前试探性的打开风扇，没有一点点意外，电风扇吹出来的风，比起电吹风也算有过之而无不及了。气笑了。外面客厅传来窸窸窣窣的声响，期间还伴随着以眼下距离听不太清的窃窃私语，估计是两人在边收拾边蛐蛐我吧。我从小到大信奉的人生格言：不服就干。蛮不讲理的长辈亲戚，仗势欺人的公司领导，试图让我背锅的同事，还有学生时代企图霸凌我的各路憨批，从没有一个能在我面前讨得了好的。买空调的预算拢共6000，我一个人就承担5000，更别说房租至今也是我出的大头。我也是万万没想到，这2小丫头能不要脸到这个地步。我当初到底是发了什么疯，才会脑袋一热就选了这么2个合租人？没有丝毫犹豫，我当即转身朝客厅走去。结果也不知道是他俩蛐蛐的过于忘情，还是我的脚步声寂静于无，我都快走到客厅了，他们都没发现我的靠近，反而蛐蛐声还越来越大了。
真服了，说是明天晚上才到，结果现在回来了，还一回来就不是鼻子眼不是眼，这房子又不是他的，也不知道掉脸给谁看。这是冯燕的声音，江玲玲倒是比他含蓄点，但其中的挑拨意味再明显不过。没办法，谁让咱们房租是人家出的大头呢？该忍还是要忍的，忍个毛啊！果不其然，冯燕的怒气直接又上了一个台阶，嘴巴跟机关枪似的突几个没完。我可是好不容易才约到张哥的，就指望着今天能怀个儿子，好把他家里那个踹走呢，都让他给毁了。怪不得张哥总说这女人呐就不能没男人，不然绝对年纪越大越变态。他这不就被说中了吗？我看他根本就是嫉妒咱俩年轻貌美，这才一天到晚没事找事，房租出大头怎么了？那不是他当初非要跟咱们合租，还说什么怕有危险，也不回家照照镜子看自己有没有那个资本。我是看他一个人孤寡，觉得他可怜，才愿意跟他合租的。他倒好，还真摆起架子来了。我呸！江玲玲敷衍的劝着，好了好了，别说了，当心被听到了。听到怎么了？冯燕不屑道。就算他现在站我面前，我也是这个说法，真服了。我看就是咱俩平时就是太让着他，这才让他蹬鼻子上脸。听到这儿，我直接笑出了声。下一秒，客厅的传来的喋喋不休瞬间消失，我暴毙走出去，饶有深意的上下打量两人一眼。自己吹空调，给我屋里摆个老式电风扇，确实挺让着我哈。两个女孩一个对视，下一秒，江玲玲往前半步解释道：“乔姐，你别生气，我们本来也打算买3台空调的，可我们看了好多家，都是价钱合适的，制冷不行，制冷可以的价钱绝对超出预算，这才……话没说完，江玲玲干巴巴笑了声，搓说不说话了。比起看起上还有些羞耻心的她，早就火冒三丈的冯燕说话就没那么好听了，想吹空调还不愿意多出钱，那就吹风扇呗，热不死就行了。说话间，她大喇喇翻了个极为不耐烦的白眼，我面无表情看住两人，回想冯燕刚刚说的那些话，有一句说的还真是挺对，怪我平时太让着他们，这才让他们蹬鼻子上脸。如果我没记错，这6000的预算是我们3个在各个购物网站看了好几天才定下的一个价格。怎么当初看的时候够，买的时候就又不够了？退一万步说，就算到头来钱不够，只能买2台，6000的预算我一个人就出了5000，该吹风扇的那个也不是我吧？冯燕急赤白脸，出钱多了不起啊？你在大公司上班，白天吹空调还不够吗？晚上回来也吹不了几小时，干嘛还要跟我们抢？江玲玲从旁补充着，乔姐，你千万别误会，现在网上不总有专家教授说空调吹多了要得那个什么空调病，我们就是怕你生病才这么做的。冯燕斜我一眼，再说了，人不都说瘦子不怕热吗？你都瘦成什么样了，还吹什么空调啊？说起来，我上班也有10多年了，社会上形形色色的人也算见过不少，但还真是头回见到像他们这么不要脸的人，懒得跟他们浪费唾沫。我仗着位置优势，先一步抢进两人卧室，拍下已经安装好并且正在运行的空调。你干什么？冯燕追过来，吵嚷着就要来抢我的手机，我眼疾手快躲开，一键按图搜索，然后点进页面跳出来的第一个商品，适用于15至23平方米的1.5匹挂机家用空调，售价1800都不到。也就是说，我掏出去5000块买2台这款空调，里外里还能剩下1000多余额。将手机页面反转过来推到两人面前，我嘲讽一笑，这就是6000块买不到3台空调，自己分毛不出，用我的钱买2台空调还能吃点回扣，发家致富就靠坑蒙拐骗了是吧？冯燕一张脸气得通红，什么坑蒙拐骗？你话别说太难听了。我扬眉看向他，嫌我说话难听，自己就别做事难看。说罢，我也不搭理两人脸色有多难看，径直走到客厅，拖了把看上去还算干净的椅子坐下，冲两人招呼一声，来吧2位聊聊。10几秒后，两人拉拉扯扯的回到了客厅，冯燕黑着脸一言不发，江玲玲上下嘴皮子一碰就是卖惨。乔姐，你是知道我们的，出身不好，学历不好，找到正经工作只能打零工，每个月赚的钱连你一双鞋的价钱都比不上。空调这事儿确实是我和燕燕没考虑到位，但她一副惊心胆战的模样，两手揪着100，试探着抬头瞧了我一眼。但你这么心善好，赚的又多，当初连房租都愿意出大头，现在肯定也不能真的只是为了个空调就跟我俩翻脸，对不对？就是冯燕抻着脖子插嘴，做人别太小心眼，不然当心一辈子没男人要。江玲玲像是恨铁不成钢的拽了下冯燕裙子，燕燕，你先少说2句，紧接着又讨好的冲我笑了下。要不这样，乔姐要是真觉得热，大不了我和燕燕晚上睡觉就不关门了，空调虽然按在我俩屋里，只要不关门，乔姐肯定也是吹得上的。她自以为想出一个精妙绝伦的点子，越说越觉得自己在理，声音也自然而然提高不少，这样大家就都能凉快了。我意味深长看向江玲玲，饶是我阅人无数，在此之前也真没看出来这小姑娘居然这么有心眼，好像字字句句都在为我考虑，却又始终话里话外挑动着冯燕的怒火。冯燕果然急了，我不同意，她扯着嗓子喊道：空调按我屋里那就是我的，凭什么还得开门跟人共享？明明从头到尾都是江玲玲在自说自话，她这会儿却只恶狠狠朝我瞪来，告诉你，乔子你想都别想。我牵了下嘴角，难怪能被个中年油腻男哄着干出这3当3，还妄图借度上位的蠢事儿，就没见过比他还脑子不够用的人。瞥了眼自以为小算盘得逞的江玲玲，没搭理气到跳脚的冯燕，直接一句话放出去。说起来，咱们合作到今天就整1年了，也是时候该好好算算账了。客厅瞬间安静如鸡，两人你看看我，我看看你，估计都不明白话题怎么就好好的从空调换到房租了。比起冯燕更加直白易懂的表情，江玲玲只在眼底飞快闪过一丝错愕，不动声色收回落在两人身上的视线。我继续说下去，这套房子每个月房租4000，那1年就是48000，去年冬天交的采暖费是3000，水电费一直是我在交，每个月差不多要250多块，刨去零头差不多也是3000块，合计就是54000。两人脸上表情不断变换，冯燕色厉内荏，你现在说这个是什么意思？我没搭理他，只一味跟他们算账。你们2个搬过来的时候，除了起初各自掏了2000外，之后再无论房租、水电、煤气还是采暖费，都再没拿过1分钱。54万减掉这4000是5万块整。水电虽然你们用的多，但我也懒得再跟你们掰扯，就按3份均摊下来，就是每个人16666。算，你们工作好歹也有1年了，尽快这个钱转给我，然后再出去找房子吧。至于那2台空调，要么你们把5000还给我，然后空调拆下来带走，
要么直把买空调剩下的1000多还我，再给个客服联系方式，之后自己联系会客服退货。江玲玲表情莫测看着我，乔姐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我嘴角一翘，说这么直白还听不懂吗？那就说的再直接点，从现在开始，我不乐意跟你俩一起住了。鉴于这房子最开始就是我看中的，所以我希望你们能尽早把钱退给我，然后从这里搬出去。凭什么？冯艳艳直接炸了，她怒目圆瞪瞪住我。当初你明明说了房租先你出，现在凭什么让我们还钱，还让我们搬走？我满心费解看向她，要是没记错的话，我当初说的是房租我先出，之后等你俩工作挣钱了，再按月把钱还给我。你听话只听得到半句是吗？选择性耳聋。冯艳一副被羞辱的愤懑模样。那我和玲玲每个月才2、3千，哪出得起这么多房租？你每个月都赚5、6万了，出了几千块的房租怎么了？嘴角勾起讥诮的弧度。我不懂就问，赚多赚少是我自己的本事，跟你俩有什么关系？凭什么我赚得多就该花钱让你俩占便宜？冯艳尖叫。那当初是你主动说要跟我俩合租的啊，我耸了下肩，这点我承认，当初确实是我瞎了眼，这才引狼入室，惹下你们这2尊大佛。那我现在知道错了，所以不想跟你们这2个白眼狼一起住了，有问题吗？说实在的，如果不是有那台还在呜呜吹热风的电风扇当导火索，让我一个不小心看清他们的真面目，哪怕受不了2人糟糕的生活习惯，我顶多也只是让好言相劝他们重新找房子，不会锱铢必较得把账算这么清。可惜这2人实在狼心狗肺的厉害，让人想同情都同情不起来。我不搬。冯艳叉着腰在脏乱不堪的沙发上坐下来，眼神嚣张地瞪住我，我就不搬，有本事你亲手把我弄出去。江玲玲还是那副无辜样，边张着嘴来上句艳艳你别这样，边可怜巴巴朝我看来，活生生一副说我在欺负人的狗的性。行，这就开始耍无赖了是吧？我自己肯定没这个本事，但我有钱啊，完全可以找人来帮你们搬。而且你们好像忘了一件事，当初因为房租我出了大头，你们2个又总说找工作忙没时间，所以房租合同上只有我的名字和手印。你们要是不记得的话，可以自己给房东打电话确认。冯艳和江玲玲又是好一会儿大眼瞪小眼，见状我不由得嗤笑一声，感情他们还真忘了，这最是至关重要的一环了。从江玲玲眼中确认这个事实，冯艳依旧嘴硬，那我也不搬。乔子宁，别以为你有钱就能欺负人，我们就不搬。你要真受不了，那就你自己搬呗，凭什么我们搬？江玲玲满脸为难，艳艳，你别这么说，乔姐肯定是说气话的，我们认识这么久了，她人那么好，肯定不会真忍心这样难为我们的。自己被当枪使的冯艳还恨铁不成钢，眼神看向江玲玲，你是不是傻？她现在就是摆明了是仗着有钱就欺负咱们，你还在这儿给她找不？说着，她又恨恨瞪了我一眼。江玲玲是软柿子，我可不是，反正我俩是没几个钱的。你要真这么想让我们搬出去，也别说那没用的，直接给把租房子的钱转给我们，只要钱到位，用不着你说，我们立马就走。江玲玲假模假式，艳艳，你别说这种话。我冷笑道，说呗，这有什么不能说的？不过冯艳，我劝你说话之前再稍微动动脑子，你刚刚那话跟敲诈勒索也没什么区别了，就算学历不高，也该知道敲诈勒索是犯法的吧？先不说我不可能出这个冤枉钱，就算我真脑子不清醒给了，不说金额多少，只要你拿了，我就能去法院起诉你，让你吃牢饭。冯艳脸上明显闪过畏惧的神色。江玲玲适时开口，乔姐你别这么说，我知道的，你肯定不会这么做。讲真，比起冯艳那种脑子不好使的蠢蛋，我更讨厌江玲玲这种表面不动声色，只敢躲在别人身后使坏的小人。没猜错的话，冯艳之所以会和那个油腻男少一起，怕是少不了江玲玲的推波助澜。江玲玲，我直接看向对方，江玲玲表情有些畏惧的跟我对视。乔姐看着她从始至终都维持得相当稳定的可怜无辜小白花模样，要不是时机场合不对，我是真挺想给她鼓鼓掌的。就这演技，还当什么打工妹啊？就该直接勇闯娱乐圈，哪怕长相稍有欠缺，也绝对能一炮而红，一骑绝尘。从刚才开始，无论我说什么，冯艳说什么，你都一直特别笃定说我人很好，绝对不会把你们怎么样。我还真挺想知道你为什么这么笃定。江玲玲尴尬地摸着头发笑了下，因为乔姐本来就很好啊，不然怎么会跟我们合租呢？适当的磕巴，更把她柔弱卑微小白花的人设贯彻到底了。我挑没看住她，那你确实看错了，我从来不是什么善男信女，之前之所以找你俩合租，纯粹就是为了减少独居风险。不过现在看来，我这个一拍脑袋决定的事情确实错得离谱，所以现在请你们离开，也算是我亡羊补牢了，少拽这些文绉绉的词儿。冯艳猛地站起身，她染着黄毛，一身精神小妹的打扮，说话时自带不知道从哪学来的流里流气。告诉你，我俩肯定是不会搬的，空调既然已经装上了，那就也肯定不会退。有本事你就一个人把我们2个连人带行李扔出去。我无语的摇摇头，行吧，既然这是他自己的要求，我拿起手机，当着2人的面打出了一个电话。对，有2个人赖我房子里不肯走，你多带几个人过来，顺便帮他们把行李也收拾收拾。通话结束，我好整以暇看向2人，这下装可怜的装不下去了，装凶狠的也羞花枕头了。冯艳大惊失色，你这是要干嘛？信不信我现在就报警？你不是在什么大厂当什么主管吗？你等着，我这就拍下你的嘴脸发网上，我看到说那大公司还要不要你，你还能不能继续赚那么多钱？他说着，左脚绊右脚的跑回自己房间，又拿着已经打开摄像功能的手机跑出来，将镜头对准我。家人们看看啊，这就是所谓大厂主管，一个月赚5、6万，结果连4000房租都不愿意掏，仗着有钱欺负我们打工妹，要把我们扫地出门，还打电话摇人来赶我们，这还有天理吗？还是法治社会吗？不就拍视频吗？独拍拍不如众拍拍，要拍就大家一起拍。冯艳主业打工，副业拍视频，然后痴心妄想一夜爆红全网，可惜坚持1年都没什么水花。他不是想火吗？那今天就成全他。你干什么？看我也拿出手机对准了他。冯艳一下急了，我挑眉笑了声，怎么只准你拍不准我拍？我也是想帮你啊，知3当3，我穷我有理，平常人但凡满足1条就能火，你可2条都满足了，不火简直天理难容。再说了，想当网红可不能怕露脸，见我是来真格的。冯艳讪讪收起手机，不敢再拍了。想当网红不假，但就他这个心理承受能力，肯定是不愿意当黑网红的。就这一样辣枪头还想跟我硬刚，简直可笑。没等太久，我联系的人就到场了，7、8个5大3粗的汉子鱼贯进了门，个个一身黑，戴着墨镜，肉眼看上去就不是好惹的模样。至此，2人才总算是真的怕了，求赞求收藏求一切。乔姐，江玲玲一个猛子扑到我面前，瞬间泪如雨下。乔姐，我们真错了，求你别这么狠心，再给我一次机会吧，我保证今后一定你怎么说我怎么做，绝对不再被其他人随便一怂恿就当墙头草。这话说的，顿时把自己的错全部转嫁到了冯艳身上，将自己包装成了个被逼无奈的同伙。我意味深长看住他，江玲玲，骗别人就得了，可别把自己也骗进去了。你是个什么东西？冯
燕或许不知道，但我可太清楚了。收收你那鳄鱼眼泪吧，我可不吃你那套。江玲玲僵在原地，眼泪悬在眼眶，降落未落。我转头看向大汉中的一个，有劳了。对方会意点头，没有任何废话，直接动手帮两人收拾起行李。别动我东西，别动我，你们给我放下！冯燕哪还顾得上这头，尖叫着一蹦3尺高去拦人，但她细胳膊细腿哪是这些5大3粗成年男人的对手？对方只除了一个人一只手，就轻而易举把他控制住了，人不能动了，嘴去还可以。冯燕侧脸贴着墙，没完没了的骂骂咧咧，骂出口的话愈发不堪入耳。不胜其扰之下，按着他的那个大哥，索性用他自己的枕巾团吧，将一个脚塞进他嘴里，世界顿时清静了。1个小时后，冯燕和江玲玲连人带行李全都被扔出了我家，两人狼狈地站在大太阳下，身上穿的还是那套清凉的吊带睡裙。江玲玲光哭不说话，冯燕恶狠狠抬头朝正从窗户往出看的我放狠话：乔子宁，你给我等着，老娘早晚找人弄你！人真是得多读书啊，不然也不可能在法治社会的如今还敢在光天化日之下放这种厥词。我没搭理他，砰一声关上窗户，眼不见为净。紧接着第一时间联系了家政和房东，跟房东通完话，家政人员刚好看到，我也不在乎钱，就只有一个要求，让他们务必把这房子给我从里到外彻彻底底收拾干净。至于门锁，只要密码一换，两人之前录的指纹一扇，除非他们找开锁公司，不然就算想秋后算账，也绝对进不了门。当然不怕1万就怕万一，为了真避免两人杀个回马枪，等家政打扫的空档，我还是在购物平台买了一套能当天送货上门的监控设备，摄像头就装在门外。做完这些提前准备，全屋深度清洁的时间也只过去了不到一半。扫了一眼还在忙忙碌碌的家政人员，我干脆又翻出来两人还没来得及，又或者说懒得去扔的空调包装箱，从里面翻出来了客服电话。这事儿两人还真没说谎，空调还真是从商场里直接买的，估计也是不用花自己的钱，所以就怎么方便怎么来了。这么想着，我拨通了单据上留着的售后电话，对，换一下，之前不是买了2个小的吗？现在一个小的得换个屋状，另一个小的直接换个立式的，适合客厅摆的。对，3匹可以，差价你那边看怎么付？行，那就待会儿直接给安装师傅。好，那麻烦尽快上门吧。收拾完家，装好空调，已经将近晚上9点。下午进门前还以为回来就能吹着空调躺尸，没想到居然一直忙到了现在。好在看到我这趟差出的实在辛苦，老板大发慈悲批了我2天带薪假，不然我怕是真要原地发疯了。今天的麻烦事暂告一段落，我当即吃饭洗澡睡觉。我可不信今天吃了这么大亏的冯燕和江玲玲能就此罢休。再说，就算他们不主动上门，我也要主动找他们把钱要回来。毕竟我当初只是心善，又不真是个冤大头。或许真是太累了，这一觉我连梦都没做，眼睛一闭一睁，已经是次日早上9点，还没彻底清醒呢，我就听到电子所传来的密码错误，请重新输入的电子音。这俩人之前住一起时，只要不是早班，我就没见过他们中午之前出房门。王我依旧躺在床上没动，只摸过手机，打开了昨天安装摄像头时同步下载到手机上的云端 app， 摄像头视听功能兼具，于是才打开实时监控。两人不干不净的蛐蛐就同步响起，居然还换密码删指纹了，不要脸的玩意儿！我们又不是纯粹没给钱，当初那不也给了他4000吗？看他这矫情劲儿，真是越有钱越小气。江玲玲煽风点火，要不咱们还是走吧，他昨天一个电话就叫来那么多人，要是被他发现咱们又来了，没准真要动手了。冯燕丝毫不惧，那就让他叫，那群男的也是什么好玩意儿，居然让个女的指挥来指挥去，我都替他们丢人。说到这里，他忽然古怪的笑了2声，谁家好女人30来岁不结婚不生孩子啊？我看他就不是个正经女人，说是在什么大公司当主管，没准就是可到处卖的呢。那几个男的没准还是他姘头，不然为什么那么听他的话？冯燕自已